二阳人在上海淮海中路上发现了老大昌。对我来讲，老大昌有一个很美好的回忆哈。小的时候去西门町看电影的时候会去老大昌，可是在上海的老大昌是什么呢？在上海的老大昌，他们告诉我要吃鲜奶油蛋糕，请看我已经吃成这样子。其中这块很好玩，其中这块鲜奶油的蛋糕，你的名字叫做雀巢蛋糕，可是它没有巢啊，对不对？其实雀巢就是我们所喝的咖啡，就是咖啡粉。还有呢，它一定要吃的叫一个冰糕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冰糕很妙，这冰糕看起来呢，好像雪一样，好像是冰又结冻了，又结冻了，类似那样子的感觉。可是事实上也没有，因为吃在嘴里它有一个特殊的口感。现在看到的这个口味是核桃口味，最好玩的是这个叫做灌奶油。这个灌奶油呢要人民币50元，我们买了之后打开来之后，人民币10块，折合台币50元。我们打开来之后发现里面其实是一坨鲜奶油，一坨打发的鲜奶油。换句话讲，就是你花了50块钱买一坨鲜奶油来吃的感觉。老师已经笑到乐不可支，因为我们实在太好奇了。很想知道上海的老大昌到底卖什么，是不是跟台湾卖的一样？基本上完全不一样。老师说他对老大昌的印象是卤味，对，是不是？很好玩哦。而且我要给大家看的是，这一坨大家看起来像是鲜奶油的东西，其实是奶油，它不是鲜奶油，它不是打发，所以它是吃到嘴里会化开，跟 butter 一样。我是王瑞阳，人在上海，拜拜。